周主任，我什么也没说，他们又是威胁又是利诱，我心都没动。周主任，我跟检察院的小吴，渎职侵权检察处那个吴处长，我跟他说了，我们周主任啊，一心一意干大事儿，肯定要得罪几个小人呐。你们这么盯着他没道理啊。我还跟他说了，上次那个匿名诬告信，查无实据，那就是诬陷。你要真能这么说，还算你有良心。是，这也是这阵子您跟茂才同志教育挽救我的结果。惩前毖后，治病救人。主任，有个事儿我搞不明白啊。今天是吴处长来了，叶子京跟张国敬都没来。您说这是叶子京的主意，还是吴处长的意思？您没得罪吴处长吧？也就一般了解了解情况，没什么大了不起。主任，我写的检查材料您看了吗？哦，你不说我差点忘了。不错，蛮深刻的。我在你的材料上签了字，正准备明天跟茂才说呢。你的问题啊，也就到此为止。处分的事儿以后再说。喂，子京啊，秀丽啊，你吃饭了没有？正准备吃呢。这样吧，你马上开车出来，咱们到老知青酒楼吃饭，不见不散啊！啊，好的，一会儿见。闺女啊，不好意思啊，子姬请客，你一个人吃吧啊。老方，这样，明天啊，找茂才好好谈谈啊。关于你的工作问题，你得让我好好想想。你看，既不能亏待了你，也不能给大家留下话瓣。你说呢？对。那今天就这样吧。主任，我走吧。国敬啊，你不要说了，我必须和周秀丽谈谈，再做做她的工作。这个时候请她吃饭，不太合适吧？怎么，你还怕我向周秀丽通风报信啊？我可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我不想再把你推到第一线上去。我也想回避啊，可回避得了吗？我跟他是老同学了，要是真能劝他走上坦白自首的道路，也是好事。好了，就这样吧，不说了啊，你们各就各位，连续作战，好吧？别松劲啊。好。定情不忠，修点念心境自然。别唱了，跟我走吧。你们怎么又来了？什么都别说了，去检察院。我得上去说一声去。检察长，早来了。那当然了，
等了老半天了，姗姗来迟啊！我没迟到啊。怎么喝白的？你这个还是这个？老白干儿啊。好。哎，牙还要不要了？当年都练出来了。秀丽，先喝点茶吧。哎呀，哎，还记不记得当年我们学哲学小组？记得，我记得组长就是那个齐大头嘛。哎，他现在好像在驻英大使馆吧？人家去年就改派美国了，现在都升为参赞了。哎，你是怎么知道的？最近跟他有联系？是听王长公说的。王长公啊，去年率团访问美国，是大头接待的。有意思。现在想想，我们当年真是滑稽啊！都穷成那样了，还操心国家大事呢，一天到晚的开会，啊，什么费尔巴赫，什么德国古典哲学的最后终结，真是可笑。是啊，不过那时候学的，现在都用上了。是啊。吴处长，我说你也挺忙的，大家都忙，就别浪费时间了。周主任的事儿，你们该找谁找谁，反正我不知道。作为一个正派的国家干部，我必须实事求是。就你还正派的国家干部呢？我问你一句，你正派吗？你实事求是了吗？啊！我正因为过去没实事求是，我今天必须要实事求是。我重申一下啊，我跟我们周主任是在工作中有些意见和矛盾，但是我不能因为这些意见和矛盾，我就诬陷我们主任。哎，谁叫你诬陷周秀丽同志了？我们现在是要谈谈你的问题。我的问题？我有什么问题呀？哼，想腐败都腐败不了。又谦虚了吧，方清明同志？根据我们了解的情况，你腐败的速度比较惊人啊，手段也十分的恶劣。据说，铁公鸡从你手里过一下，也要掉一层铁屑子，啊？这是造谣、污蔑，手段的卑鄙，说明了目的的卑鄙。哎，别叫，别叫啊！有话好好说嘛。方清明同志，你的问题，你自己心里清楚，周秀丽和陈管委也很清楚，作为我们呢，也十分清楚。所以我劝你，还是要走坦白从宽的道路。你看，我们从哪开始说呢？是不是从你做办公室副主任开始说一说？这是造谣，这是卑鄙呀，很卑鄙，这是。喝一口吧。真辣呀！好久不喝它了，都10几年了。你说说，哎呀，没喝这个老白干酒了。是啊。哼，想想最可笑的还是王长公啊，张嘴就是黑格尔，闭嘴费尔巴赫。那时候我还没有对他有什么感觉。不对吧？狗皮帽子事件以后，齐大头和黄国秀早就发现你们在月下散步了。哎，是啊，别瞎起哄啊，根本就没有。那个时候他是做我的思想工作，教育挽救我这个还可以挽救的落后女青年。是啊，你被人家教育挽救过来了，可是呢，黄国秀伤透了心了。得了，你别听他瞎评了，那时候他就瞄上你了，你以为我不知道？谁呀？哼，呸！
我跟你说吧，我跟王长空是什么时候好上的？是在抓反革命谣言的时候。如果我不是某领导遗嘱的传播人、当事人，我就没有那么多故事了。哎，说说，我真的不太清楚你那段故事啊。反正又没别人，说。哎，都这么多年了，那时候，这不他把责任都替我们大家担下来了，我特感动，我也特佩服他。就赶到江城那个水利工地去看他。记得那是个白雪皑皑的夜晚，他回来送我，就那样，一切都合乎情理的发生了。叶姐，你想想，在那荒天野地，就那么一晚冷月下，那什么景象？可他妈的，就让我咀嚼了30年啊！来，喝酒。方清明，咱们别绕了啊！我今天把话给你说透了。你做办公室副主任期间，利用职权，大肆谋私，经济问题相当严重。后来，你这些情况被周秀丽和城管委的同志知道了，你心虚了，就不跟我们配合了。知道的情况也故意不说了，是不是？我承认，我是利用工作之便贪了小便宜。又谦虚了吧，方清明同志？我告诉你，你这可不是贪小便宜的问题，这是贪污犯罪的问题，方清明同志。我告诉你，不要以为谁会保你。我给你透个底，根本没人保你，人家都希望你进去。要不，咱们换个地方谈谈？我请反贪局的赵局长跟你聊聊啊！别！吴处长，是刘茂才向你们检察院报案了吧？方清明，这个问题你该问吗？啊，是，好好交代你的犯罪事实。是，我承认，我是利用工作之便，贪污了单位的小车维修费，还有接待费13000块。这就对了嘛，方清明同志，你的问题很严重啊！你的问题可远不止这13000块钱的接待费呀！据城管委的同志反映，你这个人贪得很呀，恨不得把整个长山市的银行都搬到你家去。这是污蔑，是刘茂才跟周秀丽串通好了整我。他们当面说好话，背后下毒手。他们先在城管整我，整完了我再把我报检察院。我他妈又上当了。可是我怎么也没想到啊，那个夜晚竟然被王长工给淡忘了。人家很快就结婚了，我更没想到他会来咱们长山当市长。秀丽，你能跟我说实话吗？我跟你有什么不能说的？你对王长工有没有怨恨？有没有？怎么能没怨恨？你知道吗？他让我的人生变得一塌糊涂。我30多岁以后才错挑了规律。这个怪物。王长工来长山做市长的时候，我的怨恨情绪是最大的，你知道吗？还记得省委主持的那次党政干部大会上，我一看见他在台上那意气风发的样子，我就暗暗下了决心，我只跟他保持工作上的来往，
绝对私底下不跟他有任何接触。是吗？旧情人，新市长的召唤，你抗拒得了吗？哼，怎么办？姐，你以为我还是那个天真的女知青吗？不，秀丽啊，这些年你给我的印象一直是既神秘又浪漫。哼，真的，真的。唉，是，改革时代不相信眼泪。后来，我终于又跟他见面了。我告诉王长工，我现在很自豪，我也很骄傲，因为是他的选择刺激了我。我通过自己的努力，从一个女工成长为城管委主任，我得感谢他。可社会上有不少说法，那你说说怎么回事？那我可以告诉你，根本没有，全是胡说八道。哎，有人表面上看挺好，可总是暗地里捅刀子。我听多了，根本不怕。要是把我惹急了，算了，不说了，来，都过去了。高处长，我不隐瞒了，看来我也隐瞒不住了。汤文林说的都是事实，苏阿福那片门面房是我批过的，那都是周秀丽那逼着我批的呀。实事求是的讲啊，我和汤文林这都是不情愿的。我做主任的时候，这事儿就一直拖着，一直拖到我退休下了台，这我还不敢批呀。可是汤文林他是周秀丽一手提拔起来的，这不批不行啊，所以就批了。当时他们就怕出事儿，所以就让我签了字。秀丽，说真心话，对麻杆时代的王长工，不光是你，我也很佩服。我不止一次地和黄国秀说过，王长工的胆略和气魄是许多男人身上都没有。说得对啊，这个男人关键的时候就是能挺得住啊，不服不行啊。不过也得看什么事。王长工在那个时代为国家为民族，为了你周秀丽，当然了，也为我们插队知青，他能挺得住，真的非常好。可是现在为了自己，为了自己的小圈子，甚至为了一些渎职的干部，还这么挺身而出，弄不好会害了他自己。你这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因为咱们是老朋友，我是为朋友担心。哎，子金啊，既然你把话说这份上，我想问问清楚，你们是不是还在查我？方启明又跑到我家来了，他说这个渎职侵权检查处的吴处长又找他谈话了，要他揭发我的问题。怎么？你是准备冲着王长工去吗？是不是陈汉杰同志授意的？你这是怎么了？怎么这样想问题啊？吴处长和方清明怎么回事？我不太清楚。就算你被查，也跟王长工、陈汉杰没有什么关系，而且根本不存在谁授意的问题。
不会一点关系都没有吧？王长工跟陈汉杰的矛盾人所共知啊，这个常山的干部群众会产生丰富联想的。秀丽，我真的希望你能理解我的一片心呢。来，子晴，我可是糊涂了人家说我跟王长工有说不清的暧昧关系，其实说你的人也不少，说你跟陈汉杰之间也有说不清的关系。我还是第一次听说，谢谢你。你看看是不是你也不舒服吧？没有，没什么不舒服的。真的？真的。是这样，子晴，我们干到今天，通过自己的努力都不容易，是不是？是。我们女同志之间是不是应该多一些理解和宽容呢？秀丽，说实话，这些年我们彼此都不容易。可是秀丽，我们之间不仅仅是一般的同志关系，对不对？我们是校友，还是差友，所以感情更深一步。你说呢？是啊，所以我希望你能给我交个实底儿。秀丽啊，怎么说呢？不要硬挺下去，该说的话还是主动说清楚，好吗？不是，我不明白，到底说哪方面啊？不是，你把我搞糊涂了。一切纸包不住火。吴指导，周秀丽打电话催办门面房那个电话呀，我想起来了，还很确凿。那天啊，我在那个宣传科，听见刘茂才呀攻击领导，他说我们周主任啊，我立即就汇报去了。吴指导，您知道这种事儿可得抓现行。我一进门，看见我们周主任正在窗户前那打电话呢，口气好像还挺强硬的。那天穿的那个，反正挺那个的啊。我听他说呀，你想啊，他要是没点问题，没收苏阿福的好，他能打这电话吗？他能那么渎职？谁屋里洗澡啊？那么，你能不能把苏阿福送烟的细节再回忆一下？那天我是上我们周主任家去汇报工作，我先到的，到了没一会儿，苏阿福就来了。子清啊，你不愿意说，我绝不为难你，但是我必须把话说清楚。我人正不怕影子斜，像方清明这种小人，什么时候都有。还记得我们插队的时候，有个从省城一中来的叫崔鞋子的这种小人，还记得吗？他到处去打小报告。黄国秀打狗不就是他告的吗？是啊。可是话又说回来了，就算是捕风捉影，未必都是空穴来风。我毕竟比你大几岁，作为老大姐，我再劝你一次，如果真有什么事，主动说出来总比被动让人家说出来好。哎呀，子清啊，你是信不过我呀。有你和长工省长这样的朋友，天天给我做廉政报告，我就是想腐败，能腐败得了吗？来吧，放心吧。秀丽啊，我希望你能够理解我的心情和一片好意。来，这是你最爱吃的，多吃点。你不就是说上次那件事吗？我理解。这个方清明追着你的屁股后面要告我，要诬陷我，你怎么办？检察院又不是你们家开的，我理解。秀丽，你能理解就好。我今天在这里吃饭，我们是朋友，
明天到了检察院，我就是检察长，大家的眼睛都盯着我。有线索有举报，我不查行吗？怎么，你们有新线索了？你听我一句话，你要理解。哎呀，我听出什么呀？秀丽，来，老爸，你看我有什么变化没有啊？有什么变化？江山依旧。老爸，你仔细看看嘛，我已经旧貌换新颜了。哎，小静啊，你这头红毛是怎么回事？老爸，你别这么激动好不好？我激动什么呀？我是愤怒。别愤怒，别愤怒，就全当给咱家添了一景吧。还添一景？你妈看了这一景，哼，估计又该心旷神怡了。那是，走在大街上，人家会说：“瞧，叶简的女儿酷毙了。”酷毙了！说，这头红毛花了多少钱？哦，老爸，我正要汇报呢，不贵，才188。是188？怎么样？给我追加点经费吧。做梦去吧，你真省。老爸，你奖励我的200块钱我都用完了，我还欠了同学20块钱外债呢。我要早知道是这样啊，那200块钱我都不该给你。哼。秀丽呀，我今天跟你说的所有这些话，你明不明白？我明白什么？怎么就不明白？我不明白，我不就是负个领导责任吗？我没推卸过，我从来都没推卸过。你知道吗？你那是渎职。豆花，你告诉我，那是你是什么性质的问题吗？我对你怎么样？啊？即便就是渎职罪又怎么样？你知道那是什么性质的问题吗？唐书记、林市长有没有渎职罪？他们算不算渎职？那是别人的问题。我怎么了？我现在说你，我怎么了？我怎么了？啊？你怎么说的和真的似的？啊？我有什么？秀丽，你是不是真的糊涂了？我糊涂什么？我糊涂什么？你怎么这么糊涂？感情不能代替法律，你懂吗？我告诉你，我并不想跟那个人过不去，我更不想跟你过不去。但是我作为一个常山市的人民检察长，我注定要跟任何犯罪嫌疑人过不去，包括我的家人。你听好了，秀丽，我不管你是不是我的朋友，或者是我多年的老同学，甚至是我的亲人，我都没有办法。你怎么说的和真的似的？当然是真的。我怎么了？你怎么了？你心里最清楚。你没完没了。什么叫没完没了？
我现在是苦口婆心的在劝你。你这是摆的鸿门宴是不是？什么叫鸿门宴？你老实告诉我。我没这个意思。我们是你去做吧，你就去做吧。我当然要去做。秀丽呀，秀丽，你真的没明白我的意思吗？难道你非要逼着我和你正面交锋吗？难道你真想听听我的心扉被撕裂的声音吗？子京啊，子京，你在这个非常时刻请我到这种地方吃饭，我怎么会不明白你的意思？可是我已经走上了不归路。如果你还是朋友，只要你抬抬手，我就过去了。我现在赌的就是你这份友情。秀丽，你怎么这么糊涂？友情不能代替法律，我不想和任何人过不去，更不愿意和你过不去。可身为常山市人民检察院检察长，我必须要和一切犯罪嫌疑人过不去。无论你是不是我的朋友，是我多少年的朋友。子清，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对我说？哎，子京，看看你女儿啊，花188啊，染了一头红毛，还敢让我给她追加经费，去，找你妈说去。妈，您看老爸说愤怒就愤怒，神经不正常。哼，是你爸神经不正常，还是你神经不正常？不好好修理修理他。我没这心思。子清，今天请秀丽吃饭，怎么也不叫上我呀？啊，让我也骄傲一回。国秀啊，你觉得秀丽是不是个贪财的人呢？哎，你怎么想起问这个？我看还好吧。怎么了？又有人举报她了？这么说，你今天给秀丽摆了场鸿门宴，吃得不轻松？哼，我倒是想给她摆鸿门宴，只可惜舞了半天剑，人家愣装着没看见。唉，有这么严重吗？子京啊，对秀丽可要慎重啊！毕竟被动过一回了。哎，吴处长，这么说严子清、方清明已经突破了？是啊，张姐，这个方清明啊，还真有意思，以为周秀丽报了案。严子清也挺有意思，以为退了休就没他的事儿了。好，你们别着急，咱们一个一个的说。好啊，二位领导，案情呢有了重大的突破。据汤文林交代，严子清、方清明证明，周秀丽呢的确是为苏阿福那片违章的门面房向钟楼区城管委打过几次招呼，涉嫌滥用职权，并且有受贿的嫌疑。所以我们研究一下，现在认为必须立案拘传周秀丽。别，该立的立，该传的传，你们就按规定办吧。啊，叶姐，是不是先向王省长做个汇报啊？向王省长做汇报啊？陈姐，哼，你是不是想拍领导的马屁呀？哎，你怎么这么说话呢？长工同志毕竟是事故处理领导小组的组长啊。哎，再说人家陈检提醒的对，是要汇报。那么这件事情就由我去向市委请示汇报，好吧？好，子京同志，具体的细节就不要多说了。你们是检察机关，必须依法办案。我和市委都知道了。对周秀丽是传是拘，你们自己决定。
好。唐书记，咱们检察院要抓周秀丽了。是啊，很突然，而且子京同志说有可能拘留。可是，唐书记，周秀丽一抓，你我都划不过去了。划过去？你我要是划过去了，那不知道有多少渎职受贿的腐败分子也跟着一块划过去了。有个情况你还不知道，公安机关目前正在紧张地抓捕苏阿福。这苏阿福还活着，所以啊，谁都别想再做滑头梦了。是叶子京让你们来传我的吧？周主任，就别问这么细了吧。你们知道吗？昨天晚上，这个伪君子还请我吃饭，还在一起叙旧情呢。这事儿和我们的传讯无关吧？那好，请你们稍等一下，我还有工作需要布置。毛才啊，你过来一下，关于今天晚上检查量化的事情，我还要跟你交代清楚。永强啊，今天叫你过来，还有个情况要跟你交个底。事实证明，子京同志和常山检察院失火的定性是正确的。昨天，政法委田书记向我汇报说，省检察院和省公安厅研究后也是这个意见，长工同志的招呼打错了。这么说，这个叶子京能量还挺大的，啊？这不是能量问题，是否要实事求是的问题。王省长，他不会这么轻易认账的。事实如此，长工同志怎么会不认账呢？不对，唐书记，事情恐怕没这么简单。放火变成了失火，苏阿福死而复活，现在又抓周秀丽，王省长不希望发生的事儿，现在都发生了。请。请坐吧。你好。啊，请注意一下时间。周主任，你这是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啊？按照《中华人民共和国刑事诉讼法》规定，我接受传讯的法定时间是12小时。12小时以后，我得去工作，去突击检查城市量化问题。周主任还真是工作狂啊，在这种时候还没有忘记工作。那当然了，我不像有些人，自己不干工作也不让别人干，竟在自己同志背后打黑枪下黑手。吴处长，我们开始吧，抓紧时间。好的，周主任。不过我也要提醒你一点，传讯的法定时间为12个小时，但是如果检察机关对被传讯人做出了刑事拘留的决定，那就是14天了。好像对我下刑事拘留的决定不那么容易吧？有事吗？周秀丽传来了，一见面就和吴处长顶上了。挺硬气的。听说他一路上都在骂你。很正常嘛，怎么了？叶姐，你看这事儿是不是向王省长解释一下？解释什么？还用得着跟王省长解释吗？那是不是和王省长先通过气儿啊？还用我们通气啊？我估计王省长已经知道了。坐吧。
刘茂才同志啊，请你说清楚，到底是拘留还是传讯？王省长，现在不清楚，但是周主任担心这一去就回不来了。哦，那么朝阳跟永强同志知不知道？王省长，这我真的不太清楚。好，我明白了。朝阳啊，请你通知一下小林市长和周修丽，让他们明天到省城来，我要听一听常山市容整顿情况的汇报。